大将军，你没事吧？还好，我路痛骨头硬。体型如此巨大，且凶狠袭人，刘凌风，你可知是什么鸟？微臣不知。就来了！就来了！不是那只，这只更大。呼叫！是。大将军，大将军，别管我，作死的！不对，后院出事了。水花，撤！陛下先请进屋，其他人守住门窗。师傅，没事吧？怎么了？这是？没事。罗凌风，你没事吧67，你说什么？不对，也有可能是68或69。刘氏三兄弟，你怎么突然想起甘棠义了？飞鹰君，听说你是药王的弟子，若能保住大将军的眼睛，要什么官儿，朕都给你。若爱金饼，亦可多多赏赐。官儿，老费所欲也；金饼，亦我所欲也。虽二者兼得，也保不住那只眼睛啊！哎，别碰！大将军，再坚持一下。来福在，御医何时能到？已经派马去请了。到了也没用，就算是老恩师尚在世间，也保不住那只眼睛。如果陛下允许我现在施救，
可保陆童性命无忧。若是晚了，那命恐怕也……卢凌风，陛下，我该不该信他？他确实是神医，此番在云顶，昔日在洛阳。不想听，该不该信他？费英俊的医术，卢凌风深信不疑。请费神医立刻救我大将军性命，朕拜托了。哎，陛下给我行礼，这可不敢当。费英俊竭尽全力。卢凌风，陆童伤势如何？性命无忧，一只眼睛恐怕保不住了。第二只凶禽是人扮的，却有着甘棠义刘氏兄弟的脸。没错，难以置信啊！按理说，刘17犯了重罪，早就该被处决了。更何况这刘17、刘18两个兄弟都不会武啊。刘19虽残暴有蛇的习性，那也不可能自天上飞来袭击圣驾。所以我想问，你久未面圣，是不是过度激动，出现了幻觉？你胡说！大战之际，危机时刻，你有没有可能看花了眼？你才狼眼胡话！你连饮数杯，醉眼惺忪，看错了是有可能的。时间紧迫，我没工夫跟你在这胡扯。你若再纠缠，休怪我！既然卢县尉这么肯定，甘棠就让苏某去吧。是我幻觉了，看花了，喝多了，看错了。当亲自前往以辨真伪，哪敢劳烦你苏明啊？你怎么知道我要去甘棠县？圣驾尚在未成邑，大将军又身负重伤，你走了，那凶禽再飞回来怎么办？我已经叮嘱过金吾卫，金吾卫要是能打得过那凶禽，陆统怎么会丢掉一只眼睛？我苏明白衣之身留在此毫无用处，正好替你去甘棠跑跑腿儿，你留下护驾，继而探查凶禽的线索，此为上策。师弟，情况危急，今夜需死守渭城驿，不放任何人进来。记住，是任何人。这。站住！不得靠近！我乃中武将军李凤，听闻驿馆有变，特来护驾，把门打开。李将军，天子已经就寝，还请将军到渭城驿馆外布防。你是何人？云顶县尉卢凌风。你一个小小的县尉，还是云顶的，你有什么权利不让李将军护驾？放肆！是卢县尉，他问的，李某也有些好奇。金吾卫金牌在此，卢凌风也是奉旨行事。明白了。传我将令，30仗一营，扎寨设防。是。
魏成义来的。啊，报上名来。无名。混账！饶命！饶命！我真的叫无名。今夜无名之辈，根本住不进魏成义。后院住的那位贵客死了没有？啊？你又要去给谁送信？如实招来，否则取而狗命！不说。上马！啊！走啊！要走一起走啊！你往后坐一点。啊！驾！雍州长史杜明，司法参军武文斌拜见陛下。之前，雍州府可有凶禽伤人？没有，陛下，在我雍州地界受此惊吓，杜明有罪，请陛下责罚。长安从未有此凶禽伤人，想必来自外域，躲藏于附近深山。这件事就交给雍州府查探吧，当尽快捕到凶禽，不能让他伤及百姓。是，待臣护驾回京之后，即可查办。护驾就不用你了，李将军，臣在。陆童重伤，不能骑马，只能坐车。车已备好，还有那康国进贡的金桃，亦已备好专门的车辆。杜长史，我与2只凶禽先后交过手，如果此案需要帮手的话，哎，卢县尉，天子可说如何提拔你了？无需提拔，但凶禽之案有太多诡异之处，且与罗某前番南下时的一些经历有关。可天子已将此案交给了雍州府，即便你重回大理寺少卿之位，恐也无权干涉呀。不过，你我去年在成佛寺共同诛杀奸邪，我个人对你卢凌风敬佩之至，所以凶禽之案我会随时请教，随时请教。杜。将军文武双全，身经百战。朕好奇的是，按出身和军功，李将军不该是现在这个职位啊。回陛下，只因前几年得罪了大长公主。昨日倒酒的时候，你哆嗦什么？是被那凶禽吓的？是，那个畜生太恐怖了。你哆嗦之时，那畜生还没来呢。来福，刺杀卢凌风的猎命郎君到底是谁派的？杨内侍，你怎么跪在这里？陛下此番带来福出宫，却遭遇危险。他作为卑职的属下，没有保护好陛下，小的亦有大罪。谁又能想到这危险自空中来？起来吧。陛下，第2次来袭的是个鸟人，是长着一张人脸，不过人扮鸟，在天上飞也不怪。当年天后网罗的那些包括沙司在内的妖异之士无所不能，会捉鱼的机械水獭，可以献酒的牧师女，更有人造了飞行之器，隔着天津桥从洛水的那头飞到这头。所以这件事应是公主府所为。您说的那些妖异之士，也许早就改投了公主。再有，那鸟人专门袭击陛下和陆童，却避开了卢凌风，这不是公主所为的铁证？
天子险遭不测，陆童瞎了一只眼，而陆凌风护驾立了大功。这么说，陆童成独眼大将军了？伤得极重，未来能不能拿得起横刀，都说不准了。右金吾卫大将军的位子，我们得尽快物色人选。谁干的呀？太吓人了！吴参军，死者是这家纸扎店的老板，被利器从胸口插入，一击毙命。这便是凶器。他是外乡人，这间铺子也是租来的，在本地并无家眷。凶手有线索吗？嫌疑最大的便是兴固的伙计，但已不知所踪。伙计可知姓名？何方人士？一概不知，但房主见过他。房主何在？这是我新雇的伙计，哎，见过房东。是否请人画像，全程缉拿？还请吴参军定夺。不必，尚不能确定此伙计就是凶手。画了像，必会打草惊蛇。哎，是。大将军，醒啦！哎，别抓别抓，要好好养着，伤口10日之内就好了。你就是救了我命的费老神医吗？正是老朽。你叫我济世公吧，当然叫恩公也行啊。去把陆凌风叫来。老飞，给你打的酒。回来的正好，里边叫你进去呢。大将军醒了。大将军，您放心，无论何时，受何委屈，陆凌风绝对不会因为任何私怨而记恨天子。因为我的心始终忠于大唐。好，要的就是你这句话。备马，随我进宫。你还不能骑马？我要立刻见陛下，举荐你，接任我。大将军，我要面圣，从今天以后，你就是右金吾卫大将军。将军，老飞，别动我！肋骨啊，腿骨啊，起码折了4处。卿长，天下能给自己整骨疗伤的，
唯我飞鹰郡一人也。老费呀，你就别吹了，看给我们家小姐累的。细菌聪慧，有懂药理，一学就会。不然呐，济世功休矣。救命之恩，理当回报啊！细菌，摆开我的右手。哦。胸前的羽毛。济世公，你危急时刻竟然还想着拔它羽毛？这叫临危不乱。说贼不走空也行，我就算是摔死，我也得薅他一根毛下来。交给陆凌风，让他查出什么鸟，他必谢你。飞骑士，哎，陆凌风，济世公从胸禽身上摘下来的羽毛，先收着。伤情怎么样？放心吧，反正死不了。这次你救了我啊，谢了。谢就不必了。既然死不了，那我问你，这个是怎么回事？昨天晚上，我看见3个金桃滚落在地，我想着你跟天子在一起，肯定是吃过了。这3个是我得来的，我岁数又最大，我独享一个，不过分吧？康国金桃，不愧是贡品，妙哉妙哉！还剩下2个，给他们4个平分，是不是很公平啊？那你也没给我们留啊？哎呀，都怪这金桃，味道绝美，它时刻诱惑着老费呀。这3个金桃，本来就是我向天子给你们讨要的赏赐。你吃独食，还怪这桃？哎，好了，济世公虽然贪嘴，但也受到了惩罚，你就别怪他了。都吃了桃，怎么了？多谢细菌提醒。你要用我入宫的金牌，我必须立刻进宫，面见天子。对，敬无畏，不可一日无大将军。取旨来，我写血书拒见你。大将军，我不是为了这个。那是为何？康国的金桃。什么？那恶鸟竟然进了长安？大将军可安好？那凶禽这次并未袭击大将军，而是针对为大将军治伤的飞鹰郡。无论陛下、大将军、老费，在被袭击之前，都有一个共同之处，就是刚吃过金桃。你是说，那鸟只袭击刚吃过金桃的人？虽是猜测，但斗胆恳请陛下，切莫食用金桃啊！难道陛下刚刚吃过？那倒没有。不过按照惯例，外邦进贡之物已分送给太上皇和大长公主，还有各位王公贵戚，以及居功至伟的重臣。还请陛下从速处理，立即召回所有金桃。我会亲自去见太上皇，向他禀明缘由。